酒的由来。中国是古老的酿酒国家，我们的祖先最早是在偶然的机会中发现含糖的野果会自然发酵成酒的。此后，人们便有意识地利用野果造酒。但由于用野果酿酒要受季节限制，谷物酿酒术就应运而生。《战国策·魏二》曾记载有舜帝女令夷狄做酒进献给狸的故事。诗《大雅》祭醉，祭醉以酒，祭饱以德，说明到了春秋战国时期，在各种祭祀、会盟、庆祝胜利、接待使者等场合中，酒已成为必不可少的佳酿。1974年，在河北平山发掘的战国时期的中山王墓里，出土了距今2200多年的古酒。当酒壶被打开时，仍飘溢出醉人的酒香。我国酿造业有4000多年的历史，酿酒的技术水平很高，酒的品种也很丰富。从产品、原料和工艺特点讲，我国的酒分为5大类，即黄酒、白酒、葡萄酒、啤酒和果酒。